瞅这人又咳嗽，上学上一半，老师要结婚了，我喜欢吃麻辣味儿，然后家里有小，又难受了，刚被外婆训一顿。我早上喝月亮喝茶。你看我给你干啥呀？是不是奖状你的？应该吧。还有你的奖状，先看看我。你瞧，还有我的奖状，先看看我的。你瞧。不是应该先看我的吗？我就得先看我的。我就先看我的。不然这怎么荣誉证书呀？一个学期过后才有的。那再看看你的呀。金不奖吧？有奖状都不错了。你咋了呀？打针了。你可真是的，3、4针。打一针要10针带回家。打东西你知道多少钱？30多块呀。那贵，真不让人操心。今下午才弄的。你是没生过病啊？医生说我免疫力强大。哎呦。越吃那么吃。哎。